他会有偏向不太公平的时候，那时候就你就直接跟他说，你就一定要大声说出来说，我觉得你这个是不对，你这样是一个不公平的。可以简单的给大家做一个自我介绍吗？啊，好的，我叫赖思恒，然后我是毕业于加拿大英属哥伦比亚大学，然后我是留学经历比较长的那一波人，我是一共出国了12年。然后是基本上是小学毕业就出国，然后一直是留学，然后在那边上了大学。那你留学时间因为比较久嘛，12年的经历，你觉得在这12年当中，就是留学经历有哪些不一样的点，或者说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些小故事？我觉得最主要的其实是两个点吧，就是一个是其实是遗憾，就是说我确实没有经历过国内的就是中考和高考，就也没有国内那种同学之间那么强的羁绊，所以第一个就是相比国内来说会有一点遗憾。另一方面是优势的话，我会觉得说是一个是说因为出去的太就很小，所以在最开始英文最不好的时候是初中，那时候课也没有那么压力那么大，就是学的还很快，就是英文的话会比比如说大学刚出去的那种会稍微好一些。然后另一个的话可能就是会对国外的很多思维会接纳性更强，然后会相对来说变得更包容一些。那你觉得就是你出去这么多年会存在鄙视链吗？或者是说国外的人会歧视我们亚洲人？我觉得是看人，到哪里都肯定会有这样一波人。他其实与其说他的骨子里的那个歧视是只在他觉得你好欺负的时候他会展露出来，如果你给他的感觉是你很强势，然后你是那种你不怕这件事情，如果他用这种歧视的方法对你，你可以很强硬的给他一个回应的话，他就不敢把这个歧视放就是展现出来。然后之前开玩笑就是说加拿大人是那种你推他一下他都会跟你说 sorry 的这种性格，面对所有人都是那种笑眯眯的，然后是很礼貌的。其实一般情况下是哪怕他有这个想法他一定也不会展露出来，他只会在有的时候你会有觉得他很细小的地方他会有偏向不太公平的时候，那时候就你就直接跟他说，你就一定要大声说出来说，我觉得你这个是不对，你这样是一个不公平的，然后这样的话就会减少，但是肯定会有一部分人他是有这种想法的。那我们再聊回你的那个学校，你当时为什么会选择自己的这个学校去读？它有什么特别的点吸引你，以及你当时选的这个专业？当时最开始选择就是读 UBC， 就是英属哥伦比亚这个大学，是因为其实加拿大有名的大学比较少，就我们学校的校园是被就是当然是自称的，自封是说北美西海岸最漂亮的校园，我们学校是三面环海一面环森林的那种，特别特别美。然后其实当时一方面是想说我想去这么美的一个地方待接下来的4-5年，然后另一个其实就是他们就是 UBC 的生物还有它的医药当时其实是应该整个加拿大是数一数二的。然后申完了以后大二的时候选择的是统计生命科学环境化学的这样一个组合学位，当时是想说未来是要走比如说现在偏向生物医药或者是生物统计这一种，所以选了这个三门课放在一起。而当时学校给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条件，就是说你要是做这种组合专业你自己选课的自由度会更高。那你现在回想一下，就是你觉得你当时做了哪些事情会对未来找工作是有帮助的？第一个的话我觉得就做了的话应该是我说三个吧，一个是说去实验室里就是帮助，这就是相当于是做部分研究的一个助手，这个其实是你看到的是就是相当于是说如果我们说大学毕业以后你往后面选择路，一个是说我出来找工作，一个是我往后走科研，相当于是他让我看到了科研那一面。然后另一个就是说他当时我们选课的时候会选一些就是偏向就是类似于整个大的那种实验课，你自己去找课题的那种，那个的话就相当于是说我把我在实验室里的一个经历然后我可以映射到这样一个课程里，我知道怎么给自己找课题，然后我知道怎么从零开始去分析，然后这样这个是相当于是学到了一个就相当于是探索这方面的一个经验。然后另一个的话就是这些课程最后的输出会是一个讲演的形式，然后不光是课内的，当时做了一个环境的这样一个分析的话是最后是面向学校的，而这个是相当于是能锻炼一下演讲。那你觉得你在求职的这段过程当中有遇到过什么样的困难吗？最大的其实两个困难是，一个是说我的学校没有那么高的一个知名度，就是除非是说我一定跟他说我们学校在全球现在排多少，不然的话其实不一定所有人都听过加拿大这所学校，所以这样的话对于有一些找工作的时候他就会问，哎，你这个大学是什么样子的，然后他就可能会抱有一种觉得你这个国外的大学是不是含金量不够的这样一个偏见，这是一个。然后另一个的话可能就是他们会觉得说你的这个专业可能就是他会开始质疑，就是说我觉得你这个专业不够专一，
你是学的三个，为什么当时没有考虑说只学一个，这可能就是我当时选的这个专业带来的一个弊端。那你现在回想一下啊，就是说你刚回国的时候，或者是说你刚开始找工作的时候，对比现在的一个心路历程，你觉得你的心态有没有发生什么变化？那肯定发生了很大的变化。我记得当时刚就是刚毕业的那时候回国，我当时想的就是只要我能找到哪怕一份工作我就算成功。就其实那时候会焦虑，就是会觉得说我怕我的竞争实力不够，我怕我找不到一个我觉得对得起我这么多年就是努力的一个工作。然后现在的话找到一个非常满意的工作嘛，所以反过来会说的是，哎，我觉得当时的焦虑是反而给了我动力，让我去不断的去试面试。这种现在的心态肯定就是很平和，现在更多的可能就是会转向成一个从最开始那种很迷茫的焦虑，现在的焦虑更多是很具象的，就是说，哎，这个工作我该怎么去做，我该怎么把这方面优化到最好。那你现在就是对这个求职还有说未来准备找工作的学弟学妹有什么样的好的建议，作为一个现在的这个老职场人来说？对，我会觉得说第一个就是一定要就是找自己的一个亮点，而不是说盲目的看一些就是教程里面告诉你说，哎，这些技能是你需要的。然后另一个的话就是说，从自己的工作经历中找到和这家就是相当于是你找到和你要投的工作最像的那些点，然后一定要写出来。